从国民党创党啊，孙中山开始到对抗战啊，并肩作战，一直到台保卫台湾，一直到台湾的民主自由，走到国民党重新执政，马英九执政，再到在野啊，我们从来这个亲美的路线、亲美的立场是没有改变的。那为什么大家会有这样的一个错误的印象？我说，除了民进党给我们贴的标签，跟整个国际局势的变化也有关系啊。我们知道美中关系原来是所谓的交流 engagement 的关系，到现在逐步走向一个对抗的，又走向一个对抗的关系。那我应该从这样讲，国民党跟共产党之间也是从过去的热战到冷战一样的对抗。那因为美方的交流之后，大概隔了将近20年之后，国民党也开始，当时我们的执政也逐渐的开始跟北京有所对话，有所沟通。因为我们知道，毕竟两岸之间地理位置这么的近啊，民众之间有这么多的通商的需求，或者是学术上交流的需求，或者生活上的需求，所以必须要沟通。所以这是国民党的立场。可是我们从来都很清楚啊，我们并没有为了沟通牺牲任何台湾人民的利益。我们从来没有改变我们坚持民主自由的立场，我们从来没有改变我们保卫台湾、捍卫中华民国的立场，这些通通没有改变啊。即便今天在野，我们也是以台湾整体利益，我们认为两岸还是应该要走向和平，不希望用战争的方式去解决问题。我想这个立场是跟美方朋友是一致的，所以我们才会今天来到华府。我们跟美方朋友第一个所谓的 pro China 是一个错误的讯息，也是错误的标签。那我们所谓的亲美的立场 pro USA 或者 pro American 的这个立场从来没有改变过。